在伟大祖国的东北，有一个省叫吉林，寓意着吉祥林立。吉林的省会叫长春，象征着经历了寒冬后的温暖，春天永驻。在长春的辖区有一个市叫德惠，这天地神佛德能恩惠，特别垂恩的圣地，这片地球上极其罕见的黑土地，孕育着无数崭新的生命，默默地对大千世界众生奉献着，每时每刻都在演奏着人类与自然和谐的乐章。在这秋高气爽的日子里，这里的政府和人民正在为金色秋天的来临而欢欣鼓舞时，他们又意外地收获了中华民族伟大精神、经典文化首届论坛的盛宴。尊敬的各位领导，尊敬的各位长辈，尊敬的各位老师、嘉宾朋友们，大家上午好。首先，对大家的到来表示最最热烈的欢迎，欢迎大家来到风景宜人的德惠，前来参加德惠首届弘扬中华优秀传统文化、做有道德的中国人大型公益论坛。本次论坛是由德惠市妇女联合会主办，由德惠市中华传统文化协会、德惠市文联、德惠市总工会、德惠市广播电视台、德惠市文广新局、德惠交通运输局、德惠市公路管理段、德惠市卫生监督所、德惠市常青藤外国语学院、德惠市科文图书有限公司联合承办，由德惠市吉超修配厂、德惠方杰花土厂协办，现再次代表主办、承办、协办对各位来宾的到来表示最最热烈的欢迎。在我们每个人的一生当中，我们都曾经参加过各种不同类型的学习，而本次论坛的学习却是与众不同而有意义深远的，因为我们中华优秀的传统文化是我们先人智慧的结晶，它是我们先人解决人与自身、人与人之间、人与自然和谐相处的经验的累积。那我们也不断适应过去，更加适应现在和未来，所以它也能够解决我们当今面临的身体健康、家庭、事业、孩子教育等各方面的迷惑和我们的烦恼。那所以各位亲爱的来宾朋友们，不管我们的家人、我们的朋友用什么样的方式邀请我们来到这里，让我们既来之则安之，我们放下手中的事情，放下心中的烦恼，让我们一起全身心地投入到接下来三天的学习当中，相信我们各位嘉宾都会有所收获。
本次活动得以顺利开展，离不开社会各界爱心人士的关心、帮助和支持。尤其我们本次论坛如此大型的、这样大规模的，在如此短的时间之内能够得以开展，离不开我们政府、党政机关领导的关心、帮助和支持。让我们再一次掌声感谢他们。那我们今天非常有幸，我们道会的领导有德惠市委，德惠市委副书记林昌先生，欢迎您。长春市妇联副主席欧露娜女士，欢迎您。长春市妇联宣传部部长刘凤琴女士，欢迎您。德惠市人大副主席、德惠市总工会主席崩云峰先生，欢迎您。德惠市人大副主席、德惠市工商联主席张国栋先生，欢迎您。德惠市妇联主席池清涛女士，欢迎您。德惠市总工会常务副主席蒋成清先生，欢迎您。德惠市职机关党工委常务书记王玉明先生，欢迎您。德惠市文广新局局长刘玉才先生，欢迎您。德惠市广播电视台台长冯兆泰先生，欢迎您。德惠市宗教局局长于连江先生，欢迎您。德惠市公路管理段段长王树岩先生，欢迎您。德惠市卫生监督所所长蒋健先生，欢迎您。德惠市文联副主席王先生，欢迎您。德惠市总工会常务副主席郭小颖女士，欢迎您。德惠市文联秘书长李彦北先生，欢迎您。德惠市交通局王继慧先生，欢迎您。德惠市中华传统文化协会会长吕晓峰先生，欢迎您。德惠市常青藤外国语学校校长宋永琴女士，欢迎您。德惠市科文图书有限公司经理刘勇先生，欢迎您。德惠市杰超修配厂厂长张立波先生，欢迎您。非常高兴今天有这么多的领导出席我们的活动。那接下来我们有请德惠市委副书记林昌先生为本次论坛致开幕词，掌声有请。尊敬的各位专家学者、各位来宾朋友们，大家上午好。值此秋高气爽、硕果累累的美好时节，我们在这里隆重举办德惠市首届文化公益论坛，共同传承中华民族的优秀文化，感受传统文化的无穷魅力，共沐比阳光还要灿烂的道德光芒。在此，我仅代表主办、承办和协办单位及全市人民，向莅临论坛的讲师团全体专家学者表示热烈的欢迎，并以崇高的敬意向为本次论坛提供帮助的社会各界人士表示衷心的感谢。传统文化是一个国家和民族在长期历史发展过程中
所创建、改造、享受、传承的物质的、制度和精神各个事物的总称。它是一个民族精神的体现，具有强大的凝聚力。著名哲学家、教育家冯友兰说过，一个民族的文化是一个民族精神的结晶，正是由一个民族有着共同的文化、共同的观念和信仰，才能长久地集聚在一起，保持长期的兴旺发达。泱泱大中华，悠悠五千年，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源远流长，博大精深，是中华民族的精神支柱，是我们的根，是我们的民族之魂。融汇在传统文化中的智慧、风骨、胸怀和操守，是建立信念的力量和源泉，是实现身心和谐、家庭和睦、社会和谐的重要保障。用传统文化教育我们和下一代，提高国民的道德素质和文化素质，不仅是素质教育的核心内容，也是我们国家民族文化发展的战略需要。举办德维士首届中华传统文化公益论坛，是对中华传统文化的一次极好的传承学习机会。通过这次活动，将激发全市人民爱国爱家、爱岗敬业、奋发有为、友爱互助，为让德惠人民生活得更加美好提供强大的人文环境支撑。中华传统文化是在几千年的不断发展和创新中形成的，在文化多元化、信息化和经济全球化的今天，更需要与时俱进，需要不断创新、发展和繁荣，使之赋予鲜明的时代特色。尊重、保护、继承和发扬中华民族的优秀文化，传承中华美德，振奋民族精神，构建和谐社会，是时代赋予我们一代人的重任，我们任重道远。本次论坛讲师团的全体专家学者莅临德惠，是对我们的厚爱、鼓舞和鞭策。专家们渊博的学识、深厚的造诣、丰富的经验，对弘扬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促进地方经济社会发展有着重大的指导和实践意义。可以说，本次论坛对德惠而言，将是一次精神文明的大餐，是一次弘扬中华优秀传统文化的盛会，必将为推动德惠精神文明建设、经济社会发展注入强大的精神动力。最后，感谢各位专家、各位朋友的光临，祝大家幸福安康，祝本次论坛圆满成功，谢谢。好，请林书记留步，请林书记留步。正是因为有林书记这样一颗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的心，才有我们今天相聚的缘分。那我们今天是一个好日子，不仅仅是我们德惠首届中华优秀传统文化大型论坛的开幕，也更加是我们德惠市中华传统文化协会成立之日。所以接下来我们邀请长春市妇女联长春市妇联副主席欧露娜女士，德惠市妇联主席池清涛女士问本次论坛启动，我们掌声有请，也请林书记在前台。好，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迎接这美好而庄严一刻的到来。好，我们掌声恭送领导回座。刚才呀，主持人给我简单的介绍我了，我是个
普普通通的农民。今天呢，我来到咱们德惠市啊，公益论坛传统文化这个会场啊，我感觉挺欣慰的。因为我们呢，德惠市第一次开这个论坛，这个论坛呢，我感觉呢，我们德惠市的老百姓是吧，真是福分不小啊。我们的政府给我们大量的支持，这不是我们德惠人民的福分吗？所以呢，我今天呢来给大家所要讲的是什么呢？是当人之道。当人之道呢，就是呢人的身体科学和生理科学，是吧？那就是说为什么我要讲这个呢？因为我们现在人的疾病很多，因为呢还有的人呢生孩子生理上带来的病很多，是吧？那就在什么上产生这个问题呢？就在我们家庭伦理，家庭这部伦理上产生了问题。所以呢，我今天呢要讲呢，说讲道，讲什么道？不是谈玄，也不是论妙，讲的是当人之道。就是说我们会不会当人，不会当人我们就生出一个生理带病的孩子，不会当人我们身体就不会健康，不会当人我们家庭就不会幸福，我们不会当人我们夫妻不会和睦。所以我今天所要讲的就是这么几方面，是吧？先从我自身说起，说道德吗？道过的是德，先讲自己的道，是吧？自己当人之道，自己没当好，所以今天在坐这给大家现身说法，让大家做一个戒识，是吧？因为我自己在幼小的年代时候呢，身体不健康，是吧？身体不健康，为什么身体不健康呢？因为人心性不好，就是性格不好，脾气暴躁，是吧？我九岁，可以说家庭生活太困难，我九岁就放猪，可能农村的父老乡亲都知道，是吧？都知道放猪是什么，现在不放了，都是圈养的。那时候呢，放猪为了补助家庭生活，吃粮的问题，所以我放了几年呢？我放了四年猪，13岁上学，是吧？上学以后呢，因为整天的跟猪在一起打交道啊，心性不好，是吧？心性不好。另一方面呢，我们家庭呢，人口也多，姊妹7人，所以我是老二，可以我呢把家庭视为，那就是都得归我管，就那小的时候也不行，谁要惹着我那脾气那就不用说了，那就是火星乱爆嘛，皮皮闪战，就这样，是吧？越来身体就越不好，是吧？得了一身的病，什么病呢？心脏病、高血压、肝硬化、肺结核、肾炎，所以我就得了这么多的病。那时候当时呢医学没有这么发达，是吧？医学不发达，是吧？只能吃点中药，可是吃中药家庭生活还困难，没钱吃了几副没有效果就不吃了，那怎么办？那就等死了，是吧？就得等死了。所以这样一来，我上学第一天就跟同学打仗，13岁上学吗？就跟同学打仗，跟老师瞪眼睛，是吧？跟老师呢，老师说我那时候我是一点也不服啊，所以在学校里头呢就横踢马槽，所以身体就不健康，越来越病越重，越病越重，是吧？当我在上学的时候，那个时代还那个学校的环境啊，不像现在的环境啊，那环境也不好。我每天早上啊，就那么
那么咳嗽，痰里带血，每天每天早上我去干啥去呢？因为我跟我这个在学校这屯子住啊，每天每天早上冬季起来去给各个班点炉子，把炉子升着，完了再回去吃饭，吃完饭上学，老师一看我应该，我犯点错误，老师也不管我，就把我养坏了。是吧？就把我养坏了，那叫真是溺爱了，是吧？老师，我犯错误，我跟老师俩顶，老师都不跟我俩顶，所以这样一来，养成我一个坏的习惯，是吧？养成坏的习惯，就把呢，一点一点的就把病就病成了，是吧？因为我是个农民呢，我念书念的，岁数念的，学历也没有什么学历啊，小学毕业。那时候小学毕业不像现在，现在啊，三年级的孩子比那时候小学毕业的、啊、都强。就为了我这个孙女老孙女搁王洪奇这学校呢念书，他认识的字我都不认识，他学的东西我都不会，是吧？他才十一岁，今年才十一岁，是吧？就在王洪奇这个学校里头，就说我们现在。学生啊，是现在这孩子呀，也脑袋也太聪明了，是吧？也太有智慧了。所以我那时候呢，我学习，我感觉我学习还挺好的。可是呢，一来二去，身体不行了，身体不行了，后来没有办法了，没办法怎么办？我们家里那个有一个队里有个老人，他就送给我两本书。一本书叫什么？《笃行录》，可能有的人看着过。《笃行录》是什么？王凤仪先生的《笃行录》，他一生所行做的，和一本《道德语录》，啊，他给我了。我一看，哎呀，王凤仪这个人也是个能民呢，一个大字不识，他能尽忠尽孝，他孝敬两辈老人，他跟他四弟三次让产。哎呀，我说我可没做到，正跟人家相反呢，是吧？正跟王凤仪相反呢。王凤仪对弟弟那么关心，那么爱护，我对我的妹妹那就是又打又骂的。跟我哥哥，我是那更不用说了，他要不意思我就做黄天了。所以我哥哥就只有这个，挨我父亲很多打。我父亲不敢打我。为啥不敢打我？我有病，是吧？我父亲要一说我躺那嘎三天都不起来呀、啊，那就那样啊，要不能有病吗？所以我就病的死来活去的。我看着这本书以后，啊，我说人家能这么做，咱们做不到，我这性格不好改呀、啊。古人有那么句话吗？山河容易改，秉性最难移呀、啊。这性格不好移呀、啊。不过想要改，改不了，真改不了，是吧？为什么改不了？自己一身病啊，一身的病毒都在体内呢。那这些病毒支配你也改不了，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呀，那就挺着吧，挺着要死吧。后来这个老人又给我介绍一位老人，他说我再给你介绍个人，你去找他去。我就又找这个老人，这个老人是个老太太，我就找他去了。找他去怎么样？到他那嘎、个、我见他面，你说他就问我一句话：“你都什么病？”我什么病？从头到脚，从里边到外边，没有没病的地方，都有病。这个老人就不说话了，不吱声了。我搁那坐了两个小时吧。我一瞅人家不吱声啊，这性格你说能坐住炕吗？把人家炕席那都编那个书盖炕席啊，我坐那嘎子我一把炕席花子给我炕席都毁坏了。我一瞅他也不吱声，我寻我这么着急你还不吱声，他也不吱声。我站起来我说我要走，我说我行，我要走了，你得吱声吧，啊，他吱声了，你走啊，我说我走。他说一句什么？回去吧，好好格物格物你自己。这是大学里，是吧？八天。
条目里头第一句话呀，后来我才看到八条目里第一句话格物。那时候我也不知道什么叫格物啊，我就寻思他让我格物啥玩意儿呢？我走这一道，我想一想，格物什么玩意儿呢？就想到了什么呢？那时候我看着，因为我看着那个《道德语录》顶上说有那有这句话，格物就是想一想自己呗，想一想自己，一寻思自己。因为那时候他看到那语录了，他知道这病是生气来的，那我就开始格物了，我就赶着走，赶着格物。我放一个屯内的猪，没有一家我不生过气的，哪家我都生过气。今天这家说早了，那家说晚了，我就告一个一个格物。最主要的是啥呢？我跟我父亲生气，因为七个孩子家里生活困难呢。这七个孩子到一起打仗啊，疯打闹啊，老人就骂我们打我们呢，我们就因为我父亲打我骂我不对，我就生气，一打我就躺在那就不起来了，饭也不吃了，有时候我奶奶都往起揍。我就想到这儿了，我就想到老人呐这种苦啊，这种难呐，儿女不理解的时候就怨老人。当我想到这个时候，我就想到我父亲那时候生活太困难，冬季啊赶着爬犁上山铁犁那道山去倒套子，那真有生命危险的，搁山上往下拉木头。我想到这个时候我哭了，我掉眼泪了，想到父母的恩呐，恩重如山呐，子女不理解就怨老人。我就想到这儿，我就寻思个个高兴寻思真对不起老爷，是吧？小时候不明理，大了呢还不明理，25岁了你才明理。我赶着走赶着寻思怎么样，这肚子就像开锅了似的，那找老爷好处了，他认到自己的不是吗？肚子上下就像翻锅了似的，一翻锅我就想我就因为我看到那个笃行录的和言行录那个道德语录说了，病打口中入还得打口中出，你把五毒吃进去了，吃个五毒丸，所以你肚子有病。我就想到这个，我说这能吐出去还能整整事，连鼻子带嘴呀咳口往出窜的，那就往出窜，那真是吐出那个滋味啊，苦辣酸甜咸呐，五味都有啊，是吧？那咱你真吐出五种味道啊！后来我才明白，当时我不明白他为什么能出来呢？他怎么能出来？这病怎么能出来呢？不搞药的他怎么能出来呢？后来我看着王凤仪那个《言行录》里头，他说那叫什么波阴取阳？什么叫波阴取阳呢？是找好处，是阳气，印己不是。是吧？找好处印，找人好处，找老人好处印自己的不是，这叫阳气。当我们生气的时候是一股阴气，阴气是啥呢？就是病气。可是阳气进去了，这个病气才能出来，是吧？我们昨天在林口那讲课的时候，有一个女同志得的胃病，肚子很大，我就跟他说了，我说你是不是怨老人？因为我现在我养30年了已经啊，我说你是不是怨老人怨的？治不了了，没有办法了，就找我去了。我说你怨不怨？他就眼泪就下来了，怨。等我们走了，是吧？那主办那个人也是像这大会似的一个论坛，他上台了。她给她婆婆磕头认错，怎么样？完了，我都到东宁了，她给王秀芳打个电话，那个主办人给王秀芳打个电话，这个人上台给她婆婆磕头认错，是吧？不对了，跟婆婆生气不对的，吐出一盆子来，把肚子吐小了。这是说，波阴取阳，找一好处印己不是，找一好处叫开天堂之路嘛。印己不是关上地狱门吗？所以呢这个女的我看她大有希望了，
是吧？所以说呢，我那时候也是这家这一吐我就高兴。我到家了，我母亲问我给你看了，我说看了。我说咋看的？我说这病能吐出去。我妈说你净胡扯，能吐出去，能吐出谁还治他干啥啊？我说老太太你不懂啊，因为你也不识字，你没看着书，我看到那书了，是吧？这病能吐出去，病打口中入还打口中出。可是呢，我就连着吐七个半宿，这七个半宿啊，那真吐的苦辣酸甜咸全出来了，那五色都出来了，五种色啊。这回我就寻思，我这回我死不了了。当时我发出一个信念，发出一个什么信念呢？我说我要能好到这种方法，我要能好到，我要能活下去，我就把这种方法让它流传下去，让那些有病的人，让那些治不好没钱治的人，让他们解除他们的痛苦。当这种情况下，我又发一个什么想法呢？我说我要能有这个能力，我一不为名二不为利，我就发这么一个心。可是呢，我这个病渐渐它就好了。好了，可是啊，得做呀，得行啊，你光好了你不做不行啊，是吧？你知道你错到哪里，你得改正啊。那我真就改正了。以前我在生产队里干活，那是没便宜不咬啊，你不便宜我不干，你稍微吃一点亏我不干。可是这回呢，我就转化过来了。在生产队干活怎么样？挑重的，挑脏的，挑累的，别人不干的我就干。哎，别人吃受不了那苦，我就去受去。我那这身体还是不太好啊，不太好我也得受。就这样，搁生产队里头，所以我就真是干出名了。队长说的，以前你不这样啊，你怎么的了？那我也不敢说呀，我也不敢说我怎么地了。我说嗨，多干点活呗，是吧？多干点活，好好活着呗，是吧？多干活才能活着呢，干活的嘛，才能好好活着呢。呆着就呆死了，是吧？我跟大家连说带笑的，大家也就笑一场就拉倒了。这样呢，可是呢，事情来了，对上怎么的？那时候都积肥嘛，挑大粪，进厕所没人去，没人干。后来我说我干。队长说你可干不了，你这年轻人可干不了。我说你看我能不能干。他说你干不了不行。我说你让我干嘛，我指定能干，我有始还得有终。就这么的真就让我干了。扎进厕所头几次啊，心里就干热呀，哎呀那可真受不了啊。那往出一咬，那连蛆啥的那受不了啊。那我就去除了停一会儿还得进去，就想到了有始得有终，不能半途而废。就这么的我真就干下来。干下来了就说我告诫大家一个事情，为人就是为己，你付出了不用你要求回报，谁有回报。可是那生产队就给我找了好活的，说他这么服从领导，干啥像啥，到哪儿不用操心，让他干专职。干砖纸干啥？做豆腐。你这活多好啊，那是有十等人那时候吗？豆腐官吗？刀前刀后吃豆腐边。可是我呢在做豆腐的时候我可不吃豆腐边，我打下那豆腐边我给那小块添上，我自己吃一块豆腐我拿一块豆腐钱，是吧？为啥呢？那时候乍开始那时候你真是那真真，我们家我母亲就说你真心包裹。我说妈妈你不懂啊，是吧？你不懂这事儿啊，是吧？我们必须要有一个诚信的观念，是吧？你得让人家信着，咱们还得诚实。这样我在生产队里就干出名了。可是呢在我们家庭来说，因为我可以孝道啊，我得有个孝道往上补啊，人家我就去往就补孝啊，补这不孝道。怎么补？那真是父母说啥唯命是从，顺着为孝嘛。可是那替道也亏呀、啊、
我得补这提到啊，因为以前我都是我说了算呢，这我就不对了，不干了。谁说妹妹说二哥呀，你干啥干啥呀？哎，我行。等时间一长了，我老妹妹小啊，说这二猴子咋变了呢？说管我叫二猴子，那真是他们在屋一闹呢，说话呢，我要进屋一声呢，没了。他说这回我变了，这些我妹妹也都变了，跟我也亲近了。这就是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不是人家对方不好，都是咱们自己不好。说这样一来，时间长了，是吧？我认为总因为自己做的不好，努力的去补。当我们要想补的不到的时候，是吧？那真是一步一步往前走啊，一步一个脚窝啊，一点也不敢错。在生产队做豆腐，到秋了算一笔账，算一笔账，一算账会计把账算差了。我们那时候一年能挣200多块钱吧，可是会计一个算账多给我180块钱，他算差了，我就感觉他算差了。我回家，我当时没敢说，回家我一算差了，我就找队长找会计。当时会计说没差，我说差了，他说能差吗？我说差了。队长说差谁了？我说差队上了。当时会计就瞪眼睛了，就不吱声了。我说你算算，差180块钱。完了，队长说了，会计一算，真差180。队长说这要别人不能给拿回来了。我说不行，这是人民的钱呐，不是你一个会计的钱呐。我说这是老百姓的钱呐，老百姓就是天呐。我说我不能欠老天爷的钱呐，是吧？所以当你一定要做一个好人的时候，很大的挫折和磨难就来了。什么磨难？说我们就亲哥俩呀，我哥哥39岁，我37岁，我哥哥突然得一个肝硬化，咳血拉血，那时候手术不了，办了2次去世了。去世了，扔下五个孩子，3个小子，2个姑娘，大姑娘是麻痹症啊，残疾。可我哥哥去世的时候，我的小侄儿才4岁呀、啊，我的老侄儿才4岁呀、啊，那我就发心了。我这步剃刀没等我进完的时候，我哥哥走了，我要用慈道去补。在我这3个侄儿、2个侄女身上，我一定要尽到我当叔叔的责任，叔父叔父嘛，我就要当好这个叔父，我就像爱护我自己的孩子一样去爱护他们。可是我特别就关心他们。可是这种情况，因为2家人的生活嘛，十多口人，13口人的活计嘛，都得我一个人干呢。后来我们家里人就说了，那你要这样的话就把你累死了。我说累死也得干，嫂子在这一天我要扶着一天，在这一年我扶着一年，永久不走我一定扶着到底。完我们家人说了，那不行啊，把你累死咱两家都散了，咱家的事情你别管了，活计不用你干，事务也不用你管，我都能承担，你把他们扶着好了就行。就他说了这句话，说实在的，我感激的我都掉眼泪了。这我说我没成想你能这样支持我。他说那你势必要这样，那我也不能惹你生气呀、啊，一生气会有病啊。就这么的，真的就2年的时间吧。我嫂子一瞅说，他说不行啊，这孩子这么点小，得多大能长大呀？你大侄儿才11呀、啊，小崽才5、6岁，能行吗？赶快吧，我得走了。我说嫂子，你要走，我不能留你。
你不走我还不能撵你，我吃稀的你们吃稀的，我吃干的你吃干的，这样我妈妈在旁边一瞅，我妈妈也很难为，还舍不得这帮孩子走，还怕我累出病来，多难，老人有多难呢、啊、就这样一来，我嫂子真走了，走了离我们远300多里地，几个孩子也盯着往回跑，是吧？那时候说实在的，路费都花不起啊，一年他挣一个劳力挣200多块钱，那路费能花起吗？花不起也得硬鼻子花，借钱也得花，就这么的。后来我这个大侄儿跟我二侄呢回来了，进院就说了，二叔我们不走了。当时我就心里咯噔一下子，孩子说不走了，怎么回答孩子？不能回答，不能说二叔不留你，这话我就感觉我自己说不出来。我说进屋吧，奶奶想你们。孩子进屋了，进屋了我就得跟我们家里人研究啊，我怎么办呢？孩子不走了，当时他也很不高兴，他说不走咱可不能留，他妈走就为了养活这孩子人才走的，那咱们可不能留。我说你不留，他说我不留。我说你要不留咱俩算拉倒，你回去你找你的，我领着四个孩子，我哥哥两个小子，我领着四个孩子两个老人，你我过，你看我能不能过。当时我们家人就让我说哭了，哭完了他，我一瞅他哭了我就不说了，完了他就说了，那么的吧，留下，留下这三个小子，说起我得花钱呢，我挣呗。他说那咱俩得可劲挣可劲干，你别一干点活你就找我累他。我说行，你要留下就行。他说再回来不能留了，我说再也不能回来了，就这么的留下了。留下我妈也乐了，我爹也乐了，我一瞅两个老人面带笑容了，看着孩子他就乐了。可是呢，我说那不行啊，这个吃粮问题大呀，得办理户口啊，我谁上海能起户口去？他说我去。那时候啊，没有那么方便的车呀，走到火车站35里地，接近40里地吧。我说咋整呢？你去啊？他说我去。那正是冬天吗？那真30多度，零下30多度啊！他走的就上火车站，到海南下了火车还得走30多里地。到那跟我嫂子一商量，把俩孩子户口起回来。起回来了，我母亲就很乐了，要说什么叫孝，顺者为孝，老人关心的人，你必须要关心；老人惦记的事物，你必须要替他解决。这么的，我一看我妈妈和我爸爸挺乐的，啊，你说又过一年怎么样？嚯、哦，又回来俩，这二侄儿跟大侄子又回来了。进院我那二侄儿就把我抱住了，抱大腿，二叔啊，他俩不回去了，我们俩也不走了。哎呀，把我脑袋说嗡一下，咱能说孩子我不留你？我感觉这话出不了口。那真是啊，那可难了。那我都不进屋了，我把孩子养屋里的，我就不进屋了。我搁单院里，我就得想招啊，怎么办呢？我说那我还得问他呀，怎么办呢？我就问我们家的人，我说你看怎么办？你还有办法吗？他说啥事啊？我这俩也不走了。他寻思半天，我还有招。哎呦，我说你还有招，你还能有啥招？他说我还去找嫂子去。我说你怎么办？他说我让他搬回来。哎呦，我一听这招是好招，人家能不能回来呀？我说那你让他回来你得跟人咋说呀？他说咱们看看这房子还给他，咱俩领着老人出去，把两个老人咱俩一走，一切过家的东西都给他扔下啊！我说你要这么说呀，还差不多。就这么的，
他又干到海伦，跟我嫂子一商量，我嫂子真同意了，说当时就把那个男的带来了，你看看怎么样。那男的说，这大雪在地我看啥呀，反正他们要回来就回来呗。你看这人可好说话了，这人还活着呢，这人是好呢，我跟他相处就像亲哥兄弟似的，他对我们这五个孩子呀太好了，从来没打过没骂过都没说过，就这么一个好人。但是这家好人是好人，我妈一瞅她说，我妈说这也你说干活是能干，你说办事一点能力没有啊，说话也能能的，那能这孩子媳妇咋说呀。我说妈这个你就放心了，他能干活就行，是吧？说媳妇有我呢，我儿子要结婚我就让我侄儿结婚，就这么的。我妈说你这么别吹了，你那俩你不知咋整呢。我说老妈你别死，你不死就行，你儿子嘴让你看着，就这么的过吧。可是呢正赶上八二年开放，那都我都42岁了，八二年开放。我说妈妈开放了你看没有，让咱们随便挣钱了，我是本营啊。我说妈咱们可以开美房了，就这么的。我跟我一个妹夫加我这个我嫂子他们，我们三家开了8年美房啊。开美房那活啊，那现在你看开美房省劲了，那时候全是人力呀、啊相当累了，半夜凌晨2点起来，到晚上9点10点才能休息。可是呢我们这孩子都岁数小，我老儿子18岁，我二侄17岁呀、啊、累的拄着那缸都睡着了，站着就睡着了，都累到那程度。完了我跟我那侄说，我说孩子叔叔没办法呀，没有能力呀，为了你们五个说媳妇儿那讲不了那累吧。那孩子说啥，二叔你不用那个上火，这没事儿，我们人不就干活的吗，干活更好。就这么的开了8年美房，当我大儿子订婚就给我大侄订婚，给我大儿子结婚12天我就张罗给我大侄结婚。给我大侄结完婚了，我就问我母亲了，我说妈妈你看着没有，你儿子做到没有。我妈说我看着了，你做到了我放心了。就这样整整俩孩子结完婚一个多月的时间，腊月初8早晨6点钟，我母亲我们都在，我因为我跟我母亲我们在一个床上睡觉。我妈妈就咳嗽一声，我们家里就问妈你咋的了，你今天咋咳嗽了呢。她说我来咳嗽一声，然后呢我就接过来了，我说妈我看你现在很好。哎呀她说我可好了，我一点病都没有了，我现在可高兴了。说了这么一句话，这话音刚落下，她就说哎呀怎么的了，我说咋的了，哎呦不行了，我怎么不行呢，刚才你说你很好呢，这都不行，这房子转转了。我说房子能转着吗，他说我迷糊你了不得了。就这么他就不说话了。哎呦我一瞅坏了，我说赶快的孩子起来，一个找大夫的，一个找那个给你姑姑和你大娘送信的。等他们来了他就不说话了，1个小时走了，就说我们老人的心事了的，没有遗憾，我们不让老人带着遗憾走。然后呢我妈妈走了之后，我就想了，妈妈你既然你走了，可是呢我的事情没有完，我还有两个侄儿，说我一定要执行我的诺言，等给我老儿子订婚，订完婚就张罗给我
二人订婚，因为我嫂子和那个他找这个人吧，干活能干，张了事儿不行，那我就东我们俩呀东跑西颠给这孩子订婚，订妥了。90年给我老儿子结婚，给我老儿子结完婚一个月，我又给我二侄结婚。给我二侄结完婚了，我这心里还有这想法呢。妈妈，你看着了吧？你儿子做到没有？我还心里还寻思呢，是吧？当我一想到我妈妈的时候，说实在的，特别的就觉得有一种心酸。为什么呢？因为母亲一辈子净受苦了，刚一开放你就走了，你一点也没享着福。就我们现在的老人多有福啊，吃的喝的一点不愁。真的，我父亲在60年呢，那地躺到地下了，就剩心口窝一点气儿。后来大队长知道了，完了给要了5斤面，给他插点糊，那个冲点那个糊涂灌进去了，后来活了。我想到那时候，我就想到，现在你们都活的呀，你们怎么死了呢？是吧？我们每一个老人呐，对儿女付出多大的代价，他不敢叫苦。可是我们儿女哪一个儿女想到老人那种苦处？要不说呢，老来难，老来难。年轻人，你别把老人烦了。当初你想别人老，将来就轮到你头前。千般苦，万般难。年轻，你不要把老人烦，是吧？所以我想，我想到这的时候，那时候我就因为我经常看一个古代的书，哪个书呢？24孝。我经常看那24孝。我说古代这些孝子为什么能这样呢？我们当今我怎么就做不到呢？我总讲我做的不好。这样一样，我二侄结完婚，生我老侄个个了，我说不用犯愁了，咱俩生老侄个个了，张了给老侄订婚，给老侄订完婚又给老侄结婚，张了结婚，我嫂子就说了，哎呀他二叔啊，就我有钱呐，我也张罗不了。老房不是那样的，你要不张了，我说这不是我侄儿吗？跟我儿子能差多少呀？跟我儿子不一样吗？所以就现在我这侄儿媳妇也好，侄儿也好，跟我就像儿，就像亲儿子那样，比亲儿子都近。我换啥？我们家那人就说我老儿子。我说因为我老儿子常年不在家，19岁就在外边给自己就闯，现在还搁长春呢，干啥我就拉砖了，现在搁长春还拉砖，经常上，现在拉砖就上你们德惠这边来拉了，两口子竟完起早来贪黑回去。有很多企业家说你别让你儿子拉多了，不行，我说必须让他们自己去劳动去付出，不让他们挣的钱太容易了，他们才知道这钱来之不易。我大儿子回家种地，就说我们做老人来讲，你必须给儿女做个好榜样。所以我这儿子媳妇对我们那真是无微不至啊，是吧？对我们特别孝敬孝敬啊。说你儿女对你孝，你也得做好了啊，你不做好了你是前车呀。这样一来呢，我给我老侄结完婚，我老侄媳妇给我打电话了，干什么？二叔啊，就我们住这房子也不行了，这土房啊。我说那咋要盖房啊？我说那就盖呗，盖没钱。我说没钱，那我说那我也没有钱呢、啊、他说你能给我借着？我说借我能借着，那完了我再还。我说行，我们这5个小子花钱不分你我，
谁有钱谁用着了谁就往出拿，连账都不记呀、啊。我老儿子他那几个那个兄弟花他钱的时候，他不知道多少。完了反过来他得问人家，你花我多少钱，你给我这拿多少钱去，说你没借的时候我没借，就达到这个程度。这证明他们心中没有隔阂，都能信着，是吧？我们家庭里头就应该这样，家庭家庭是小社会啊。我们家庭不和睦，我们想一想，我们到外边怎么能和睦？所以就完了。我老侄盖完房子，又我大侄盖房子，还得我给张的钱，东借呀、啊、西借呀、啊，借完了我俩儿子帮他还，完了又给我二侄跟我在一起过七年，是吧？他侄媳妇跟他婶子没闹过意见，我二侄媳妇说这话，我跟我二婶跟前啊，我相了七年福啊。怎么的？他每天上山回来干活，我们家里也把饭都做好了，做好了饭给炕给他烧了，然后呢吃完饭就告诉他你休息，太累不用你们收拾屋卫生刷碗都不用你们，儿媳妇要干他都往后推，就说我们做老的你得有老的道，是吧？老爷也有道。这样一来我们家庭特别和睦，是吧？特别和睦。可是呢，我讲的家庭的伦理道德从何处入手，是吧？何处入手？从五伦入手。什么叫五伦？就是伦常道。伦常道是什么？家庭的伦理，父慈子孝，兄友弟恭，诚实有信，上正下忠。说当老爷呢要尽慈道，你别管儿女孝不孝，你得尽慈道。什么叫尽慈道？领子孝道，把子女给领教好。过去说严父出孝子，严师出高徒，现在呢不是严，是要领，看你会不会领。怎么领？你先做出来，你是前车，老爷是前车，前车过去后边就压出辙，子女就不你这辙眼走。这叫什么？种豆得豆，种瓜得瓜，种下菩提树避开吉祥花。春天没种下你秋天收什么？你老人都没给赔到那个德，你让儿女怎么能照你去做呀？你都没做到，儿女就小你呗。要不往往现在我们很多父母都望子成龙，都想让儿女好，你没给陪到那嘎达，反过来我们要老师给教好，谈何容易？老师怎么教？因为你孩子不明理呀、啊，他不懂得人伦道德呀、啊。你说老师多教多难呢、啊？然后给老师出难题，那不是错了吗？哪一个老师不想把我的学生教好呢？我让他考上高等学校，能为人民服务呢？我在清华讲课的时候，我就说过这个问题。我说过什么？我问过清华的一些学生，我说你们在来到这个高等学校，考到国家的状元府来了，你们知道你们念书应该怎么念吗？他说我们就学习呗，好好学呗。我说你们把书给念书了，有一学生就站起问怎么念书的，我说你们念书自为了名利，古人念书念名理，你们念书念名利。他说那我们就是嘛，谁不会把书念到这儿呢？当大官发大财，
当大经理，开大公司。我说所以你们念书了吧？他说那古人念书怎么念明理的呢？我说古人念书念明理，我把书念明白了，念好了干什么？我要为人民服务，为人类创造幸福。我说你们想到这一点了吗？我问了几个学生都这么说，没有这么想。所以我说你们把仁义礼智信义理给毁掉了。那当时有一个学生嘛，有一个学生就跟我说了嘛，哲学系的一个研究生就跟我说了，他说老师你说这个真是的，我说我真是这个想法，我们没有寻思为别人咋地。我说你一想想，我们主席提到一点什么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我们来到人世间，我们不是就为我们自己呀、啊、享受啊，我们要想到人类的幸福啊，多数人的幸福啊。他说那我们哪想那个事儿啊，是吧？我就寻我们自己合适就行了呗。我说你看看是不是，所以圣人把书收回去了，不让你念了，说把仁义礼智信没了，说开口不讲仁义礼智信嘛，是吧？发言就是灭着自己的良心嘛，是吧？所以呢，我们有很多人都学这个呀学那个呀，是吧？学啥学啥，我还是都有这么说法。我有这么一个想法，一心一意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呢，那就是一个活佛。谁是活佛？全心全意为别人的就是活佛，为自己的思就是呢，说就为自己打算呢，就为自己享受啊。我们今天看一看，我们来到这个会场，没有我们当地的父母官给我们设这么一个场所，我们能听到传统文化的道德风尚吗？大家很好的回顾一下，说我在林口那也是，是吧？也是一个县的，也是政府官员出面主办这么一场论坛，哎呀，相当好了，相当办的相当太好了，是吧？当时有很多人呢、啊、都痛哭流泪，就说我们，你做一个中华民族的一个公民，我们怎么样应该爱护中华，是吧？我从我自己本身，我是个农民，是吧？我是个农民，我能没有什么想法？我们回顾一下，我们的党对我们人民多么关心。盘古至今，我们想一想，农民种地有不要的、不要钱的吗？不要公粮的吗？不要农业税的吗？只有我们在党的领导下，今天的农民享受了这个幸福，我们不应该感恩吗？我们不应该感谢党吗？我们不应该感谢政府吗？有很多人有点学懵了，学什么懵了，是吧？要上天堂又要上佛国，我们现在就是天堂。我们回顾一下子，从古至今人民的生活哪一个朝历代到现在这样，吃的大米白面，穿的绫罗绸缎，住的楼上楼下，用的电灯电话，路上都没人走了，出去就是车。什么叫天堂？这就是天堂。大家很好的回顾一下，我们应该感恩呐、啊，我们就应该遵纪守法，我们不应该胡作非为、违法乱纪，我们必须遵照国家的法律去行事，是吧？我们做一个合格的公民。所以我虽然我是个农民，我文化还不高，是吧？因为我走遍了祖国的大江南北，是吧？我各就可以说全国的各省我都去过。人呐、啊，
我劝大家不要自私啊，不要就为自己那小天地呀、啊，我怎么怎么地，我们要想到多出去。从何做起呢？从五伦做起，一步一步来。先从我们的家庭里说，你把孩子给领教好了，是社会的一个社会上一个合格的公民。你要把孩子给带不好，你给影响不好，他违法乱纪，胡作非为，给社会造成一帮乌烟瘴气。那你说你这个我们这个老人进到此道了吗？此道没进好，你没进到此道，你就没进好这个宗，可以说你对祖宗都不忠，你把祖宗的根给领坏了，是吧？我们说要有人说呢，什么算慈啊，是吧？我给孩子攒多少钱，给孩子攒多少物，那就是慈吗？不一定是慈，可能靠着老人的金钱和物把孩子还给领坏了，把孩子推向深渊了，给孩子养成一个坏习惯，花天酒地，吃喝玩乐，造为所欲为，造成了无边的罪孽。我们把有用的金钱真要用到有用之处。什么叫有用之处啊？救困扶疾，洗澡临贫，修桥补路，建筑学校，建设安老院，托儿所，现在可以叫传统文化的托儿所呀，让小孩像王洪奇似的，让小孩从幼小的年龄就学习传统文化，学习我们老祖宗留下的宝贵的东西，给他贯穿，贯穿好了还得养成好的天性了，他不会坏的嘛。那我们市民要多数都要这样呢，是不是社会风气自然就好了，我们家庭环境也自然就好了。所以呢，我们当老的必须要尽慈道，是吧？尽好慈道，儿女要尽好孝道。什么叫孝？顺者为孝，顺老人的心，养老人的身，尽老人的性，是吧？这是三等孝。这孝里包括很多很多的，是吧？包括的很多呀，包括的太多了。什么叫孝？顺者为孝。往往有很多人学一点什么，学的有点就过，有点我说学懵了。学什么懵了呢？老人喜欢吃的东西，我见着一位，是吧？我见着一位，他就这样，他也学，他做的也很好，他学的也很好。他当着一位呢出家师傅说这么句话，你说我老婆吧，我不让她吃肉，她单吃肉。当时那个法师啊就急眼了，你说什么？他说我老婆我吃素，我不让我老婆婆吃肉了，我老婆婆非得吃。他说你是妈她是妈，那法师就这么说的。老人喜欢的东西你为什么不给她吃？那物就是人吃的嘛。当时我还在跟前，我一听这个法师真有道，说我们作为我们一个人来讲，老人喜欢的东西我们必须让他得到，因为到晚年了嘛，他还能活多长时间呢？你说什么叫孝？说在家你孝敬父母，你何必远烧香，不用南烧香北拜佛，我们父母就是活佛嘛。孝敬父母，尊敬师长，老师啊跟父母是同级的，是一样的，所以我们不能轻视老师。现在有很多孩子轻视老师，
老师对孩子说话言语有点重了，家长马上就去找去了。你说你给孩子那干啥呢？那叫宠孩子呀，你把孩子给宠坏了，那叫溺爱呀，是吧？我们那个小孙女送到那个长春，我六岁送到王红旗那儿，我到学校，我们俩夫妻俩到学校就跟那班级委员老师说了，那于老师，我说我这个小孙女她要不听话，你可以严厉的管她。我完了，我们家那人说啥？她不听你就揍她。老师说我可不能揍。那就说老师对孩子呀不是不关心，特别关心。是我们父母，你就不要那样溺爱了。孝是万善之本呐，孝是德呀，我们只有孝才能扎住德根呐。你不孝亲，你想让子女孝你，谈何容易啊？古人有那么句话吧，老猫枕着房脊睡，都是一辈儿留一辈儿。你孝亲子孝你，你逆亲子逆你，报应昭彰，天理循环呐、啊。天是有天理的，天理是循环的。说，我给大家讲几个实例。说，前年河南省上我家来一个爷俩，这个男孩18岁，他爸爸领他到我家。因为那时候我家一般还接触外边病人，因为我们家一共接触病人30年呢，我们家那人真给揍30年饭呢，最高的时候一天揍7顿饭，人最多的时候那时候一天达到50-60呀。后来我一看，这去从哪去呢？一年不接触了，不行了，咋的？我们俩岁数大了。他都70来岁了，我73了，不行了，做不了了。再说我还是这样说，咱们一个县城好一个医院都住的满满当当的，咱一个家全国人往我那奔，你说我能接触了吗？所以我在各个讲座上刻了很多光盘，有很多人看光盘就把病看好了，是吧？我在赤峰那个论坛上就有一个老太太嘛，70多岁一个老太太，70多岁一个老太太，我也是在课讲完课论坛，我搁讲台我先走，老太太喊我，刘老师你站一下，我跟你握握手。我一看白发苍苍一个老太太，那我就站一下，我这人还这样啊，我现在岁数大了，我年轻时候那女同志伸手给我握手我都不拿出手。我为啥？过去孔老夫子讲了，男女授受不亲，男女要有别呀，是吧？那时候我就有点封建，还是吧，实际我也错，那也不对。完这老太太我一回头是个老太太，我紧忙我就站下来，哎呀，我说干啥老人家，我要跟你握握手。我说握握手握握呗，都这么大岁数了有啥？完了他就说了，我谢谢你。我说你谢我干啥？他说我40年的哮喘病啊，我看你那光盘我看2月，我赶着看往我身上对，哎呀你怎么净说我呢，都是我干的事儿，你说那些个。我说你咋样啊？他说赶着看赶着对，赶着对赶着吐，我40年的哮喘病好了，你看我现在，我上下楼我都连跑带颠儿啊。这说明点啥？他自己认识上去了，是吧？不是我给你治病，人的病都是自身有病自心知啊。你心生病还得你心要医，你自己不动心，谁也没办法。有你死心做的病嘛，你就得用心去改变自己。所以呢，我可能我讲座的光盘呢，让全国各地发出上100万张。这样呢，
我就见到一个这个河南省来的爷俩，到我们家来给我们家住一宿吧。我说那就老远来住下吧，住下了，这是大前年，住下了。晚上你说怎么样？睡觉，要睡觉之前，爷俩并排坐的。你说那小孩18岁呀、啊，说话嘎不多脆的，叭叭就打他爸爸嘴巴子，赶着打赶着乐。哎呀妈！我说真乖呀，他爸爸也乐了，他爸爸咋乐了？臊的，脸透红乐了。我就问了，我说孩子，你怎么打你爸爸呢？他说那我就打得劲儿啊，我打高兴啊，我就要打呀。哎呀，我说真乖呀，那么你看说话嘎不多脆的，打高兴，打得劲儿。我寻思了半天，这有儿女是什么？是你父母的一个对照，是你父母的一面镜子。我就问他爸爸了，我说你这孩子今多大？他说18。我说你回忆一下子，你在18岁时候什么样？对你父亲怎么回事？你说说。他都没说呀，他搁那凳子顶上，扑通就趴地下了，放声大哭，在家哭的。哭我就不能问了，哭有一个多小时他起来了，起来我就问他，我说你哭啥呀？他说你要不提这茬啊，我都想不起来了。我说怎么回事？他说我在18岁时候，我父亲刑满释放回来了，回来了。他说我父亲刑满释放回来了，可是呢，我就用我父亲把我的前途给我毁了。他说我父亲是怎么回来的呢？是大赦。我父亲实际是挺冤的，但是那我也因为他把我坑了。他说啥我也不听，我不听他，当然我不听他，他要再说我时我就骂他了。我一骂我父亲就骂我呀，一骂我伸手就打他。我说你看看，他说不但我骂打，我妈也连骂带打。我父亲不到1年呢，窝囊死了。我说你看看，现在你孩子18岁了，他打你了，这叫啥？一还一报，他替他爷爷报仇呢。你说这个小子哭的，哭得像个泪人似的。哎呀，我太对不起我爹了，那时我没有感受，现在我儿子打我，我可有感受了。看看，是怕颠倒理判般呢，拿人心比自心，颠的颠颠一般沉。你来啥样的儿子，你、姑娘儿子，你别问孩子，你就问问你自己，你怎么给培养？那是我们父母的骨血，父母的血肉之妻把孩子养大的。古人有那么句话吧，子随母姓吧。说我们能不能尽这股孝道，孝敬父母，在家孝敬父母，出嫁孝敬公婆，公婆跟父母是同等，是一样的。我们要真是一个女同志，你要拿你婆婆当你妈那么对待，我说你保证生个好孩子，你不会出现矛盾，你孩子不会出现问题。当你心中总有一个格，总认为婆婆不好，你看你这孩子保证给你实现出来，这叫啥呢？前人种地后人收，这就叫种因结果，种什么因就结什么果。什么叫因果？我要讲这个因果，我就说能摸得着看得见的，我不讲无形的，我还不让大家迷，你别迷，是吧？人是最高最高那层的，最灵敏的，你迷啥呀？啥能迷住你呀？那些圣人，那些贤人都是谁？不都是人做出来的吗？我们有了圣贤的母亲，
他有圣贤的子孙。没有圣贤的母亲能生出忠臣良将吗？能生出孝子贤孙吗？是吧？王凤仪讲那么句话吧，这世上不是没有忠臣孝子，有，哪去了？让母老虎给吃了，是吧？让母夜叉给扔了，是吧？我们孩子都是好孩子，孩子是无辜的，我们父母你会不会培养？你不会培养完了你怨天怨地，还有的说这话，随你们那枝子，随谁那枝子呀？你生的随谁那枝子？那我为啥今天要做这个讲这个呢？是吧？我母亲孝敬两头的老人，两头的老人全是我母亲负责任，娘家的奶奶，娘家的爸爸妈妈，我爷爷我奶奶全是我母亲扶持，全是我母亲伺候死的。我母亲的性格太好了，就我父亲怎么骂他脸都不红，不带着 回一句的都。那我说我都十了岁了，我都知道啊。那我们那就都对我父亲有意见，所以我头疼嘛，是吧？我对我父亲有意见，因为我母亲就能受，是吧？我母亲也活七十多岁嘛，人家就能受，叫什么受了受了，人家受了真就了了。所以呢，我们还有很多女同志生的孩子呀，生下来就有病啊，是吧？昨天前天我们在那个林口呢抱起三个脑瘫的孩子，有一个四岁的，有一个六岁的，还有一个九岁的吧，八九岁的，三个呀。咱们一瞅啊，真可怜呐。领进来就问我，看看咱俩能不能给我看看病。我说我不是看病的，我是讲家庭伦理道德的。那我们这孩子是咋回事啊？这家这钱花老了治不好。我说你呀、啊、你拿一个金山你也治不好。他说那咋回事？我说你这孩子是生理上来的，是在我们母亲怀孕的时候你就给这孩子病就给种上了。因为什么？母亲的心性不好，母亲对老人不孝，总跟老人生气，你当妈妈的气血之中就有这股毒，有那股阴质，可以说有的都种上那种癌细胞。气是毒啊，气就是病毒，当你总跟老人生气，你的气血之中就有毒。孩子在母亲怀孕的时候靠着母亲的气跟血活着，把那个病毒就吸到孩子体内，什么这叫生理科学。当你一怀孕的时候你就没怀着好念啊，你真要怀一个好的念头，你真做到古代圣母那样孟母而生出孟子，孔子的母亲颜征在而生出孔子，江西章的母亲王从孟而生出江西章。我们看看古代这些圣母，他们为什么能那样啊？岳飞的母亲生出岳飞，岳飞能精忠报国，不是母教好吗？那我们现在也都是女人呐、啊，我们生的孩子怎么还带着疾病来的呢？还怎么都不听话呢？那就不要往外问了，是吧？有很多人给我打电话，哎呀，老师啊，你看看我这孩子也不听话呀，咋整啊？是吧？很多女的这样打电话问我，我就说那咋整？那就是你自己装的东西，那你自己就受呗。我们家那人接过来电话就说，那咋整啊？让你们老师去给你成天去四光小小送孩子去。
是吧？什么原因？不往自身上找，就往外怨，是吧？怨气有毒，存到身上就是病。可是我母亲在怀孕的时候，你要生一场气，那孩子就像那庄稼似的，下一场毒雾啊，孩子受一次伤啊，能不有病？上哪儿不有病去？咱们这是德惠，我呢是在零几年，零四年是零五年，我在那个咱们那个长春文庙讲课时候，有一位女同志是那个咱们榆树县的，咱们这榆树县的，带着一个九岁的脑瘫孩子去了。我在那讲课的时候，那孩子是什么样呢？这边拉手，这个胳膊不好使，正脚脚尖能落地，脚跟落不了地，站在那嘎不敢往前走，一走旁边来个人一吓他，他都得打。后来我在那讲课的时候，他听我讲课讲到孝道这轱辘，他痛哭流泪。很多人也是，他就在那会场他就开哭了。他哭的时候有人当他，我说你别当那样的哭，是吧？为什么要哭？我们看着我在录音棚里讲那个光盘，刘博士在北京产业信息部讲那个，中医博士讲那个道理，病是一个信息起心动念进来的，这个信息进来以后压到你各个经络里的四肢百髓，各个经络五脏六腑，毒气压到那里之后他不会处理的。他也说了，用药是治标，治不了本。他说自由讲性疗病，播阴取阳是治本。完了他说了，为什么哭能好病？哭能把这个病倒出去，因为肺属悲，肺的就悲，当人一哭的时候肺门打开了，你是冤呐，你是屈啊，你是忏悔过呀，肺门就打开了。肺门一不打开，肺通百脉，肺通百脉，百脉的毒全让肺经去，所以从肺经倒出来了，吐出来了，吐出那个东西没有饭，他没有饭呢，因为他没经过胃呀，他经过肺经出来的。所以说五颜六色，真是五种颜色啊，那真是五味啊，是吧？所以我们有实践，下午啊，王秀芳是吧，就要讲他的实例，看他吐那个东西，是吧？他就是肺病嘛，他吐那个东西，是吧？所以我们呢，我就让他哭，他就哭了三个小时，哭了三个小时，吐了一些白沫。后来我又在长春紫竹庵讲四天课，他搁那又哭了四天，孩子脚跟落地了，孩子右脚跟落地了，孩子你这个胳膊好使了，原先那孩子说话舌头都发硬，孩子说话就流利了，这什么原因？是吧？孩子有病就是父母的事儿，那根不动他，你烧能动他吗？根不动他，树叶不瞎树梢不瞎晃他吗？他这根动了，因为他没出十二岁呀、啊，他没出十二岁呢，所以这个病就是他父母的问题呀、啊。现在有好汪汪有很多孩子，怎么的？小孩三岁两岁一弄就感冒了，一弄就感冒了，什么原因？妈妈一整就来火，就像一棵草似的，一棵苗似的，你老搞火烤的，他能受得了吗？你不把他烤焦个了？那一棵庄稼你种到那儿了，是吧？就是夫妻和和的时候，你把这个种子撒到那儿了，在这个中间你夫妻是那叫什么？叫阴阳，一阴一阳，
之为道。什么叫道？一阴一阳之为道。凤仪先生说什么叫道？两口子就是道。说那道在哪儿呢？道在你家呢，你上外边找道去，你南去求仙，北去求佛的，是吧？南去求神，北去拜斗的，是吧？道在你家呢，道家道家吗？孔子不写四书定理，一写了一句话吗？说朋友之间，说再来你到家，现在就到你家了，看你会不会行这家道，是吧？你这家庭这步道你不会行，你学啥也没用，是吧？说你学去吧，是吧？危人不危己，你就是圣贤体；危己不危众，你念佛也没用，是吧？你就把你自己念好了吧。怎么念好了？是吧？怎么能念好了？你是父，你是儿子，你这儿子会当吗？你在老鹰跟前说话柔和吗？你温暖吗？你在老鹰跟前总有那种长性吗？你身体是清白的吗？你就问你自己，这叫啥呢？名，名就是你的命，你的名就是你的命，名者命也嘛。你啥人就是啥命。你是丈夫，你丈夫的名，你会当丈夫吗？大丈夫，大丈夫，你怎么当这个大丈夫？一个女孩来到我们男人的身边，舍弃她的亲生父母，倒在你的身边，你怎样对待她？你不应该爱护她吗？你不应该关心她吗？是吧？那就说啥呢？叫夫妻这股关更为主要，是吧？夫妇道是伦常观，伦常观，伦常观呐、啊！夫妻不是一般的，夫妻是一小天地呀、啊，它是协和阴阳啊，它是人伦之始，造化。